呢，它比较常见就是在季节变换的这个初秋以及就是初春这个部分哈。那大致上小朋友会出现一开始会有一些类似感冒的症状，然后这个症状也许在1-2天之后会进展，小朋友可能会有出现声音沙哑，然后小朋友咳嗽会有类似小狗叫的声音，那我们会比较低沉，类似这样这样的情况。那甚至小朋友呼吸的时候，在吸气的时期会有一些喘鸣的声音，那我们会听到类似像打呼的情况，在吸气的时候会出现好，那这样的情况，那大致上这样的症状只能让我们觉得说，它这个在声门的地方有一些狭窄的情形。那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小朋友有没有呼吸窘迫的状况，因为他呼吸道狭窄，他可能吸气就比较不顺，所以小朋友如果有呼吸急促，甚至呼吸困难，有一些辅助机的使用，小朋友的食欲下降，活力减低，好，那这样的情形就要尽快的让小儿科医师来做评估，有需要的时候就会进一步的使用类固醇或者是一些蒸汽的治疗。那主要是提醒家属注意小朋友的呼吸情况以及他的活力，那尽早做一些处置。